如和宋楚瑜大力批评反渗透法，不过赖清德驳回，反渗透法未伤害台湾的民主。气象局统计，今年可能是台湾72冬来上温暖的一冬，年平均温可能会超过24.5度。再来就一线苗栗通宵到万里，就北路段开始执法，时速若超过90就会罚3000块。观众朋友你好，今仔日是12月28，欢迎收看公视第一台 AM 新闻，我是李婷。节目一开始，咱先来看全台湾历史上久的新德市立动物园，经过2年半的整修，总算佮开放啊！今仔日透早，总统蔡英文嘛亲身去主持开园的典礼。最近因为民进党大力咧杀反渗透法，想要伫年底拼过关，引起外界质疑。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就回应讲，反渗透法绝对袂伤害台湾的民主自由。3、2、1，请揭幕！总统蔡英文欢喜甲小朋友同齐九开红布。经过2年半改造的新德市立动物园，28号重新开园。正正蔡总统提出连到6岁育儿津贴增加证件，今嘛佮讲创造囡仔幸福感是真侪人的辛劳。感谢参与改造的人，互整个计划完成。很高兴我们中央跟地方可以一起合作，把这个记忆再转化成愿景。在今天变成是一个实实在在重新再出发的我们的新竹动物园。也毋过，蔡总统宣示月底要通过反渗透法，引起对手批评。副总统参选人赖清德28号就出面讲话，强调反渗透法绝对袂伤害台湾民主自由。民进党不会去伤害民主，也不会去伤害自由。那这一部反渗透法，就是刘兆伟讲的，是要防止外国势力对台湾内部的渗透。至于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27号证件会考试，民进党甲蔡总统被新潮流架空，引起民进党主席倒用台不满，反陪韩国瑜规场证件会重返收分。整个的证监会上只有一个字：恨。我觉得他充满了恨意。至于他指责党内所有的事务，我觉得身为党主席，我必须告诉他，你说的都是错的。倒用台强调，民进党的代志家己会处理，领导爱韩国瑜先去想办法产生改变国民党内部的力量。因为29号将伫公司进行的总统候选人电视辩论会，有加各阵营将会继续交战，那为3战加温，也要拼全力争取选民的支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今仔日是伫咧北部义卖定做的 H 外套，其中韩国瑜所穿的外套，互高雄的韩媒用100万标着，捐出去做公益。那副手张善政是伫咧台中举行国政座谈会，签反空污的宣言，佮进一步要说明劳工退休金的政策。穿着原味外套，被高雄支持者以100万得标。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做公益卖钢铁 H 飞行夹克，欢迎热烈，预备1021领，总金额突破1000万。韩国瑜辩论会前，积极伫北部走行程，对第3场证监会提出的劳退政策、劳工主题退休金补助做着批评时，今摆制度韩国瑜特别解释。副总统候选人张善政也补充说明，是政府对半补助。一年政府大概要花10800块钱。劳工对出10800块钱，那雇主是出6%，所以这个就能够将来帮所有的劳工朋友来做准备。什么叫做原来就有了？我想，他是没有搞清楚。我们要做的是，我们政府跟你对一半，换句话说，你自提愿意提多少，我们就跟你相对的也支持你多少。对杨惠如网公案，韩国瑜也再度表示希望吃中庭，会当抗杨惠如做污点证人。张善政伫台中举行国政座谈会，火力全开，毋但批评总统蔡英文规头壳变糊，更加签署反空污宣言，反击蔡政府两岸政策，两岸那也强攻反渗透法。马英九朱立伦强烈反对，马英九更表示蔡英文是独裁总统。一旦实施后，自爱难行的机会非常的高。我觉得蔡总统不要这么独裁，连宋主席昨天都要自首了。如果以后大家就彼此检举来检举去，那台湾还能安宁吗？除了反渗透法攻防，韩国瑜近半也继续拍新潮流架空总统，更加保护民进党立委于天捌讲的话来证明。韩国瑜29号除了参加辩论，也将伫台中举行大台中胜选暗会，选情中台湾最后一场造势，拿赢拼50万人潮，营造胜选的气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
继续关心政治的消息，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，今仔日是同齐替亲民党入围候选人徛台。两个人抵触的是拢批评国民党，不过宋楚瑜虽针对民进党批评讲，即阵要送反渗透法是互人心惊惊。那郭台铭则批评洪志阳，讲伊无用地结婚生囝，互人嘛歧视女性。今仔日伊受访的是嘛背回讲，这拢是误会，嘛随伫面册甲洪志阳回失的。6号李正浩进国会。手牵手替亲民党立委候选人李正浩徛台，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甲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离别搁再斗阵，两人讲到国民党拢有批评，也不过宋楚瑜搁再甲焦点对向备受争议的反渗透法。最后不到1个月，还要推出一个法案，这个法案是引起争议，违反程序正义，违反全民。很多大家都人心惶惶。宋楚瑜强调，唔是伫甲多一个政党来对冲，也个民进党需要慎重立法。227郭台铭替国民党立委候选人徛台时，讲无党籍立委洪志阳任职期间无用伫结婚时囝，互批评歧视女性。郭台铭澄清意思互误会。误会这个我讲昨天这样的讲话意思，我认为我对于女性是一向最尊重的，像我们这个。刘幼彤啊、蔡俊宇，他们都是3个孩子的妈妈，他们能够两者兼顾。早起则讲互误会，郭台铭下晡随伫脸书来发文章向洪志阳下失礼。就选前之夜，王金平是不是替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徛台？王金平讲，韩国瑜电话拢无来联络，强调自联就好。院长会去帮那个韩市长站台。应该好像机会不大吧？我说自然就好。郭台铭唔若替亲民党甲民众党徛台，最近一直替国民党的候选人来游选情，洪解头是要互郭家军的势力伫国会上大化。也毋过三边希望的结果是毋是法度来符合期待？明年的1月11就会公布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赛车会行苗栗西滨路段的民众就要注意咯。在61线西滨快速公路苗栗通霄到湾里上北的路段就开始实施区间的测速。避免驾驶呢，闪过高一个测速点，搁再加速，时速若超过90，就会互人罚3000块。若自12月开始执法到今，目前平均一天的违规事件就超过70件。风景真水，高雄道路直搁看，开车经过台61线西滨公路苗栗通霄路段，驾驶人常常不知不觉油门就涨较大个，现在必须要小心开发。苗栗县头一次实施区间测速，西滨通霄北上路段，执法到现在，今要1个月，未少驾驶员拢会收到超速罚单。距离除以这个时间的话，这台白色自小客是很明显的超速，因为它车速已经达到107公里每小时，所以很明显超速。那这一段的区间测速的限速只有90公里。苗栗台61线区间测速上路，第一阶段伫通霄到湾里路段，10到11月宣导期，加起来超过15000件违规，平均1个月超过7500件。22月执法期，一天平均嘛有70件以上。而超过时速90公里的速度，将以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每超过20公里期过来开罚。警方表示，这个传统的测速器上无共款，会使避免驾驶员通过测速点，搁再加速违规状况。是由系统来记录车辆辨识车牌，记录车辆通过起讫点的一个时间。那借由该距离除以车辆通行的一个时间来换算平均速率。警方表示，区间测速是以2个测速点换算平均速率，会使有效防止超速的状况。而未来卖伫台61线通霄到湾里的南下区间，嘛将伫12月宣导期过了后，明年1月来执法。另伫台13架线，依次控管道卖配合最好的布局，扩大实施区间测速。记者苗栗综合报道。新北环中线确定无法度伫年底通车路。交通部今仔日开会，确认明年的1月初5才会搁办实地勘查。我就是讲，新北环中线要正式通车，就要搁等一困啊。环中线第一阶段的建设计划总经费约700亿，路线自大坪林站到新北产业园区站，会经过新店、中和、邦桥到新庄，有15.4公里长、14座的车头和1座的机场。财中运量的系统，新北市长侯友宜嘛甲中央反映讲，希望会当较紧通车咧。毋过，外界质疑讲，中央敢是超故意要卡喉？这时阵，侯友宜嘛出面驳回讲，伊袂怀疑有政治的因素。
今年寒气较晚到，中央气象局嘛统计，今年无得考是台湾72冬来上烧热的一冬，日平均温度可能会超过24.5度。另外，受到暖冬的影响，寒天出产的果子叶头会变细，菜色嘛受到白虫害，致使农民的成本嘛增加。黄昏市场民众经拄啊扛出来各种冬季蔬菜，像冬莴、白菜头、大白菜等，受到暖冬的影响，今年冬季蔬菜有淡薄仔减量。以大白菜为例，价钱就比去年同期贵1倍。菜不冷，它就是生长的，应该这个时候生长的应该很快，但它菜的天气不冷，它就菜就生长的比较慢了。价格会因此而上扬一定的。云林县农业处指出，受到暖冬影响，今年蒜头产量减少，不过甘的果形较细，高丽菜是有较侪白虫害，爱较侪人力来掠虫，成本增加。气象局统计，今年规年平均温度从陆星72年来记录，到12月27已经来到24.56度，超过第二名2017年的24.4度。近5年来，都有4年徛上史上上温暖的前5名排行。未来几天，我们受到南方云系影响，整体全台湾容易下雨，气温可能还会再下降一点点，但是这个平均温度很有可能是这么多年来的最高温。气象局分析，全球冷天现暖化的趋势，各种气候的数据显示，陆地降温比海洋侪，暗时的降温也比日时也侪，造成散热变慢。根据国际媒体报道，今年全球发生超过15件损失超过10亿美金的天灾，拢甲气候变迁有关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有20多年历史的屏东潮州春节市啊，因为当年生意拢足好，所以单位的租金嘛一直起。每年过年单位上悬的抢标金已经超过20万。顶高数话讲，会将这租金的盈余摕来推动社会福利政策。一个看起世界拢是人，这人拢是来到屏东潮州的过年假期。这是今年初的情形，时间来了将近28万人。人客多，也好，车的单位的标价一年比一年较悬。明年过年单位上悬标调金额，搁再赢过以往，超过20万块。他们最强的摊位一天就回本。就是游戏类的，一天就会回本。那比如说百货类的，可能到2-3天啊，甚至还有那种就是到第4天的时候，他已经没有货可以卖了，因为过年他批完货之后，他没办法再继续批货。明年潮州过年，过市地区的单位对今年67大增加到85大，结果吸引投标数达到615笔，结标第一关价20万2,000块22块，第二关价19万3,764块，全部超过今年的18万1,000多块。而一般的单位336大，每一个是4000块，也是相当的热门。去年我们有大概估算一下，人潮其实已经破27万，将近28万的了。啊，今年我们拼看能不能破30万。我们拼看，我们还有一些像我们去找比较有特色的街头艺人来表演。已经有20年时间的过年街市，对原本300公尺的每年回归路，一直扩大到1200公尺的规模。而过年街市所收的租金，定公所用在推动社会福利政策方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提选特别到啊！台湾民众党主席郭文铁对高雄出发，展开全台湾的车队扫街，要替党籍立委的候选人助选。另外，郭文铁也讲到，因为民进党最近大力咧送反渗透法，台北市跨年暗会网络直播公司，嘛因为安尼受到无共单位的注意。选举即要到啊！民众党主席郭文铁展开全台车队扫街拜票，头一站对高雄左南立委选区出发，针对第3场总统政见发表会真激烈。甚至出现总机甲读稿机之争，郭文铁感觉有点好笑。这场选举会被记下来一个草包菜包之战嘛，昨天就多了一个嘛，韩总机对读稿机嘛，就这样，反正就我说看到最后觉得有点搞笑了。那市长你是什么机呢？我大家讲，我是希望我是智慧型手机的。立郭文铁积极电力甲新潮流发会庆典会上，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搁再批评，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蔡英文权力和新潮流拢提起，两个人讲法敢同款的。一样的，蔡英文也是一个部落的共主而已的，因为他们派系林立，这跟国民党不太一样。那这种部落政治之下，常应该这样讲，除非遇到很强势的总统了，像以前的阿扁的，不然一般来讲都是一种妥协的哈。所以说分赃就太难听了。郭文铁讲甲真大评论民进党，只有民进党推出的反渗透法，也是总统政见会攻防焦点。郭文铁搁再讲，台北市跨年暗会网络转播单位爱奇艺也引来关心甲注意。那个直播的是包给爱奇艺，
那连陆委会、连那个文化部都来关切啊，我就很为难了。这个，你说我们台湾还是很多大陆公司嘛，不然你讲清楚行不行？你事先就定规则。柯文哲讲，反心投标队无人敢反对，也过内容规范爱讲清楚，若无公平发布了后，才讲有问题。伊家己也咧讲，跨年暗会了后，伊可能真做头一个适用反心透法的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2020大选有袂少新的政党嘛要拼国会选举，不过单一选区2票制选举制度，互小党是较歹生存，哪力两党是较有赢面。学者嘛讲，照咱台湾民主政治的发展过程，2020立委大选有可能是3卡赌，不过应该维持2大党一个小党的政党结构。在国民党团无抵制的状况之下，民进党团顺利将反渗透法直接交去议托，阁想要拼年底3读通过。2016年，民进党摕到过半的席次，占人数优势，推杀法案一直拢真顺利。不过2020立委之战，关问题民众党要争取对哪力不满的中间选票，加上新的政党成立，分散哪力的票源，一旦哪力无法度过半，新政党就有可能变作关键少数。可能发生的情况是国民党过半。那民进党40-50席，那还有一个小党，可能这种情况。另外情况是3党都不过半。国民党除了在拼区域立委，争取34席的不分区立委席次，嘛必须要下过政党票5趴的户顶。不过调解立委认为，现行的单一选区2票制是对大党较有利，小党会当游走偌济选票，拢也搁在观察。未来国会当中没有任何一个政党能够掌握过半的席次的话，形成一个其一的可有效的执行的政策的时候呢，恐怕会是一大挑战。因为龙头部分应该就是跟其他党来去做一个合作，所以到时候其实关键的小党就变成关键的少数党。对照2016立委选举的结果，民进党摕到6成席次，变做国会第一大党；国民党的席次是减真济，时代力量甲亲民党嘛抢到席次，变做是2大2小的局面。这道大选敢会有第3大党存在可能？学者认为有3卡赌的空间，但是以台湾民主政治的发展，这道立委大选，国会维持2大1小可能性也是较悬。3党鼎立的情况可能是以前少见的，那这一次在几率上看起来是多多少少有这样一个机会。学者认为，国会的结果讲到底是真歹改变。尤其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助选的时阵，发出政党台语灭亲，总统、立委甲政党3张票拢投民进党，民进党也是想要争取政党票愈侪愈好，起跑效应严重。小党是要哪突破哪力的双边攻击，得到选民的支持是充满挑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要播台语戏剧，不过演员却无啥会晓讲台语，这一直是真大的问题。公司台语台为着要栽培台语表演的人才，特别开台语演员班。经过2个月训练，每一位学员的台语拢进步真多。咱做伙来看麦。贵啦！你啥后白讲啥啦？啥事啦？我有看到一个影，伫遐海过来，搁海过去。公司台语台对12月份开办台语演员班，经过8礼拜的课程，伫26号举办成果发表甲毕业典礼。番薯香桂番薯条，将一两两搅到菜脯米箔夹的，安尼食嘛是一顿啊。台语戏剧一直拢有找无少年演员的问题，为着要解决这个问题，公司台语台决心要来栽培会使演台语戏剧的新演员，特别找到家己有名的稳剧团来设计课程。指导台语正音的林秀华老师，阁有指导台语声音表情的配音员何吴雄老师来甲学员上课。佮另外迄个是声调，即声调是咱台语独有的迄个声，像讲 P T K H， 迄个声是较短，迄个台语你若要讲了水，就是爱安尼吼。随后1礼拜成果发表，学员分组演出台湾文学计装一牛车，有的学员自完全袂晓讲台语，到会使演出15分钟的戏剧，实在进步真多。我觉得比我第一次听你们这一组在演练的时候已经好很多了，我可以作证。那个时候如果50分，现在大概已经75快80才表演。所以呢，这边呢，我感觉学足多继续回去好好学习，好好上课。我相信以后我的台语会愈来愈好。活动最后，台长卢东熙表示，公司台语台未来阁会继续开课，希望栽培阁较侪台语演员，和台湾的戏剧环境会使哪来哪得完。
过几天就是2020年，美国纽约的世博广场跨年的活动嘛进入上尾准备的阶段。今年打算会有超过100万人同齐来遮过年。装最后一片三角水晶面板，纽约世博广场的倒绳水晶球就完成啊！迎接2020年，今年纽约倒绳的主题是亲善献礼，所以顶面2688片三角水晶当中，有192片换全新的菠萝花纹。菠萝本身就是热情甲友好的象征，也借此呼应今年的主题。It is all about goodwill. It's all about benevolence. It's all about generosity. It's about finding the good in every single situation and then bringing that forward. 纽约世博广场华年倒算，伫西元1904年开始，1907年加入水晶球落来倒算当头戏。今年水晶球不只附菠萝水晶来装饰，要3200多片 LED 面板。会放出红蓝绿白光芒，总重量接近5000公斤，按算也吸引超过100万人到时代广场。全球12亿个人会透过实况转播来共同欣赏。And they're joined again by over 1 billion people from all across the globe who will see us doing this, kissing and celebrating and hugging each other. That's an amazing moment. And I hope the rest of 2020 just continues along that line. 高层水晶球伫31暗时11:59分开始，会伫60秒之内下降43公尺，迎接新的2020新年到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联合国伫昨讲，自12月12到25，已经有23万5000个叙利亚民众为着要闪政府和罗西亚军队的空袭，离开伊德利布省南部的厝，走去北部苏开。嘛，因为最近天气真歹，佮真冷。这寡难民的状况嘛，互人真烦恼。这是叙利亚伊德利布省北部的城市达纳，为这个省南部走甲厝地民众就地搭起布棚，成了因临时住的所在。摩托卡线路导览时所在的家伙，囡仔无奈眼神，亲像咧控诉战争的残酷。وضعنا كان قاعدين ببيوت وقاعدين بمدن ووضعنا هون بالخيم يعني وضع صعب شوي يعني وكركبي وقاعدة صعبة علينا كثير. أنا زوجة شهيد، عندي 5 أولاد، بدنا مساعدات. 根据联合国人道事务协调办公室27号报告，自12月12到25之间，已经有大约23万5000名的伊德布利省南部的民众为了避叙利亚政府甲俄军的密集空袭，规家伙仔往北走，其中超过80%是妇女人甲囡仔。为了两早夺回最后一个由叙利亚叛军控制领土，叙利亚俄国联军最近密集对伊德布利省发动空袭，引起新一波的人道危机。达纳当地气温真寒，加上大雨要来。老人囡仔的情况非常让人烦恼。至于叙利亚东北部的哈萨卡，当地也大办了米战会民众。虽然耶诞节已经过了几夜天，也毋过为了让难民营的囡仔也当感受到耶诞节的欢乐气氛，领导团体即天27号打扮成耶诞老人，前往营地发礼物，希望囡仔也会当暂时袂记哩战会行行。والهدف من هالشيء كلياته اللي نقوم فيه هلا، الهدف الوحيد هو انه نزرع البسمه بوجه هالأولاد الصغار اللي استهدفهم الحرب وهن مالهم شيء بهالحرب كلياته. 叙利亚内战拍了8年，数百万人逃离家园。美国总统川普26号发推文，呼吁叙利亚、俄国甲伊朗停止屠杀伊德布利省的无辜民众。负责收容大批难民的土耳其也已经未堪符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对今仔日下暗开始，中南部地区会落阵雨，雨的一路落对北部过去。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，听立定预报你就知。北部地区16度到23度，中部地区17度到23度。南部地区18度到26度，东部地区17度到24度，离岛地区13度到22度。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。新闻最后，带您来巴基斯坦看绿蜥龟亚红。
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，我是李婷，咱再会。